你爱不爱我？你怎么能问那么幼稚的问题啊？你怎么能这样敷衍我？信不信我死给你看？亲爱的，我拧不开。啦啦啦啦啦耶，蝴蝶草岁月，啦啦啦啦啦耶，每天都新鲜。老师，你上次不是让我给你带点种子吗？我给你带来了。啊，我这花盆都空1个多月了。啊，你说是这个种子啊？嗯，那我这 U 盘我先拿回去了。亲爱的，我好爱你哦。说正事儿。我刚刚在淘宝上看到有一个包包，超级好看的，还是限量版。说重点。就是有一点小贵，要18000。这不是重点。哎呀，把你刚收到的银行验证码拿过来。老师，如果我们去野外看到不认识的植物，你要怎么办呢？不认识这个植物，我就把它踩死，省着被问。站！我说二毛，你在学校里能不能穿个像男人一样？我怎么不男人了？什么玩意儿？你这穿的什么玩意儿？讨厌，男人不止一面了。啊！哎呦我！我也没撞着你，你这不讹人的吗？你装行车记录仪了吗？我后悔了吗？大哥，你装一个吧，给你优惠。哎，同学，能采访你一下吗？请问你对这个学校有什么看法？这好大嘛，看好家那少干呀嘛，刚刚老就修剪，晓得吗？就是刚刚老就补课，哎，烦死啊！你能用普通话说？我们学校非常美，非常好，我们学生都非常团结，真的，我非常爱我的学校。好吧，谢谢。